crush on you. Your smile told me you were something new. I'm acting like a fool. 我最爱的老婆大人，我们在08年认识对方的，到现在足足有14年的时间，我们经历了有开心又不开心，在我人生最低潮失意的时候，多谢你陪伴我和开解我。还有这个婚礼呢，你出了很多力和汗水，辛苦了你的老婆，多谢你一路以来的包容和忍耐我。到了今天的大日子了，我承诺从今起做你人生最大的后盾，去保护你、聆听你、了解你，令你开开心心，爱惜你和你的家人，终身不渝，我爱你啊，老婆。今天开始我大个了，成为你的太太，我会用心经营我们的家，我们希望我们可以继续互相尊重、爱护、支持对方，从今以后我们就是成为对方的所有，衷心希望我们可以做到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那首歌认真如初夏的歌词是留一辈子给你，承诺认真与你活一世，从初见到终老，原来是一个美好命题。即是我很开心我今天可以嫁给我一个我的初恋男朋友，多谢你的简单，我爱你。多谢妈咪照顾了我这么多年，今天我结婚大日子，是的，我会跟简单红好好地好，是我们都好照顾你的妈咪，好幸福。各位见证，我简伟雄愿意你欧海琳为我合法妻子，我同时并向你许诺，从今以后无论环境顺逆、疾病健康，我将永远爱护尊重你，敬爱你，终身不渝。終於到你出嫁了，我開心你可以找到一個對你好好的人。